各位江湖大佬好啊！讲个现在老外最怕听到的中国企业大喊“老乡开门啦，自由贸易啦”的出海故事。这故事离谱到什么程度呢 ？BT 财经曾经报道过，不少长期生活在泰国的人发帖说，住在周围的僧侣们会在敲钟诵经之余交换欣赏彼此的拉布布。我看这新闻第一反应，这假的吧？然后我就搜到了这张图，真的是无话可说哈。今天喊老乡开门的主角就是泡泡玛特，是不是感觉已经很久没有刷到泡泡玛特的故事了？毕竟盲盒元年都是5年前的事情了，新奇度早就没了。我自己对盲盒说实话也没啥感觉，可能我的热情都被小时候的小浣熊干脆面、水浒卡给耗光了。再加上今年春节我被4个小外甥女缠着，一人买了6个，对我的小钱包造成了不小的暴击。但是最近有2件事把我震惊了。第一是我认识的几个荷兰人，很久没有联系了哈，这段时间都在给我发信息，让我下次去潜伏的时候给他们带点泡泡玛特。一问才知道，阿姆也开了一家，火爆哈，断崖式的火爆，火到一些中国留学生血脉觉醒都很自然的去做黄牛了。第二个是泡泡玛特的财报，说今年3季度海外收益同比增长了440%。我第一眼看这个数据也没啥感觉哈，想着海外做的小嘛，那增速肯定就大。但看第2眼受不了了，光今年上半年泡泡玛特就从海外赚回了13.5亿，直接占了总营收的1/3，这就离谱哈，相当于海外再造一个泡泡玛特出来。我又看了一眼泡泡玛特的股价，也离谱，1年里面涨了175%。这事儿咋说呢？就离谱中它透着点顺理成章，但顺理成章里面又到处都是离谱。都知道我们喊老乡开门自由贸易，要么是用够硬的产品去砸门，要么是用性价比够高的产品去敲门，要么是用老外造不出来的东西去轰门。总归落脚点都还是在产品上，还是制造思路。但泡泡玛特的盲盒它制造上没什么难度啊，出海售价也是往高了定的。比如拉布布系列，国内是99，到泰国就卖500泰铢，相当于115块钱，一点都不考虑当地人均收入，性价比也不好说。所以更多的是卖 IP 附加值的钱，那可太香了。你看中国出海捞钱新3样，黑神话和原神为代表的游戏，完蛋我被美女包围了。我亿万富豪丈夫的双面人生为代表的网剧， AI 翻译赋能下1年赚回40多亿来的网文，这些呢也都算吃 IP 饭。那潮玩盲盒能不能也挤进去变成第4样呢？反正从赚回来的钱的规模上来看，游戏今年7月江湖上有件大事，泰国旅游与体育部部长、泰国国家旅游局局长、泰国旅游警察局局长一起跑到曼谷机场去接机，接谁呢？画面是这样的，各位大佬觉得离谱不啊？大阵容出动迎接泡泡玛特的拉布布玩偶，还授予了拉布布神奇泰国体验官的荣誉称号。但要我说，这阵仗没有泡泡玛特曼谷首店开业时候火，没开门号，门口就聚集了2000多人。南风窗事后采访了首店店长库瓦，这位库瓦说，当时自己就一个担心，怕自己专门组织的黑山保安队拦不住门，还好最后没有发展成零元购，开业第1天就做了200多万人民币的销售额。那问题就来了，泡泡玛特它怎么就弄得起这么大的阵仗呢？